Hello，はい。Hello.はい。ジェネス。Dennis，哎，嗨，はい。我先我今仔请假啦，哦，讲伫学班咧修理物件顾孙啊。爱的嘞，太太嘞，你甲啥人讲？建议兄，啊，啊，你嘛是啊？恁太太嘞，我太太你白瘦，我太太走卡啦，较好听啦，什么？较好听啦。7:02。嗯，今仔少人哦，嘿，对，父亲频频嘛还袂去看起来。平安，哎，平安，我咱在平安。平安，今仔宝贝各会甲你回 email 吼，宝贝吼，你有看你甲你回 email 嘛？中昼。把谁讲死？我来看一下。你去对，我无啥物遐大声。你好，平安，你有拄则有讲啊？哦，宝贝，
那我对宝贝，无呢，我无看。有是啦，伊讲回 email。你无看今仔日个12点搞笑。我无看呢。，12点外啦，CFO 诶， 12点外。是哦，无啦。哦，这个毋是啦，哎，这个毋是宝贝因啦。哦，Nami，迄毋是 Nami Lee，毋是哦，纳米这个是迄个一样。这块掉。较早教会长老啦，伊甲我讨这个 devotion 啦。迄个啦。哦，有一个 Lee，有一个一样。哦。纳米啦，共的啦。哦，一个 Lee，哦。OK。好小，为什么？感觉应该是。你今日仔食啥？啊，今仔食啥？我吃麦片。哦，佮食麦片配土豆哦。对啊，麦片啊，煮鱼啊，煮鸡肉，煮糜啊，麦片的糜。哦。我刚才甲恁先生讲，即届为虾米土豆即届特别好食？是上久无食嘛？安尼哦。还我加食骨力脆。对啦，就久无食，就调工走去买呢。阮调工走去倒村行买，讲你足久无。Hello，平平。你们好。嗨。为什么我遮住了？我要怎么弄它呢？这个要怎么弄掉？小爸哦。那打叉红色的。今仔日较热，这拄用好，所以今仔日较赶一下。歹势，互恁等。袂。我自庆兄嘞。伊就是伊中午转来的啊。哦。才安尼，伊6点半才转来。哦。遮晚。然后讲迄个做妈妈的吼，拢安尼，毋知要安怎讲，讲叫囡仔快点。哦，佮惊囡仔危险的，讲快点慢慢来。大家好，丽姐好，宝哥你好，大哥好，主叶兄好，这属牛，你莫属牛好，主庆你好。你大哥要去拍话，像。来啊，时间差不多啊。我同款佮用前礼拜迄条啊，因为前礼拜无开声，咱今仔日来唱这条啊。咱的麦克风甲 mute 起来哈。好。主你的出来，比心也较好。主你的出来，比心也较好。我要用水遁来予落你名，你的出来比心也较好。奉主的生命来举起双手，奉主的生命来举起双手，我要举双手来予落你名，奉主生命来举起双手。来，咱今仔日有小可改变啦吼，填空我甲摕掉啦吼，咱因为圣经都拢有读啊吼，好听一下。有没有听到我的声音？好，来，
咱拢总几只互恁约？十几。哦，甲恁考试哦，来，咱一个人来读，我看几节，一个人来读2节就好啊啦，安尼论啦吼，一家一家来论安尼啦吼。啊，阮斗先来吼。我伫上帝的面前，甲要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耶稣的面前，为着伊会显现，甲伊会过来的吩咐你，着传道理，无论得时不得时，着专务伊用百般的宽容、教示来责备、警戒、劝勉。来，李牧师娘。时节要到，人要用稳端正教示，要耳孔上，爱听侪侪先生，照家己的需要。搁越头毋听真理，去无影的话，拄倒。再来，带读 David 5、6。独地凡事着节制，忍受艰苦，传福音下工来尽你的职分。我就会讲哦，有小可。会讲哦，因为当我的花在做灌电，我过是会期到啦。来，主请恁2位。我已经整整好的真正，已经浸泡走的路站，已经守所信的道理。然后有公义的免流，我批判的下地，就是主最公义的审判。公义审判书伫迄日要我，那我也要互记那心无伊显现的人。OK， 你着记伊紧紧来找我，因为比马兴无即个世间，就离开我，去帖撒罗尼迦，叫历史去加拉太，下倒去大马太。来，建议兄2节。无甲我伊个就话马好，甲你三结了做伙来，因为伊伫服侍的工有伫个我。2节。这支句我已经你去费所伊服所。杰尼斯，你可以练吗？还是？好像台语的不太行。好，等一下华语的再请你一起来念。好，国语的我可以念多一点。好 ，OK。来13、14我来读。我伫铁罗亚留伫家步因兜的外衫，你来的时着煞大来，也着带遐个册，遐羊皮个搁较要紧。拍动师傅亚历山大侪项害我，主要照伊的所行来报应伊。来，李牧师娘。伊毋只对着阮的话，我头一摆分数的时，无人挽棍我，众人拢离开我，愿即个罪无归伫因。来 ，David 17、18。若是主徛伫我身边，互我勇行，互所着宣传的对我来一真报用，搁互外邦拢听见，我也得着救出伫西的厝。主要救我脱离拢总歹代，也要救我入伊天年的国。愿因更归伊到代代无尽。阿门。来，主请恁2个。阿别基拉、阿古拉甲阿尼瑟弗家。
伊拉多伊哥林多得回罗得罗威魔，你罗魔破病，我留伊伫比利多。着你伫冬天前来，有保罗、布甸、利如阁老爹，甲正兄弟拢请安你。结落地，完是甲你的神对，稳定甲你对。来建议兄，请你读迄个华语的2节。在上帝和那位要审判所有活人世人的基督耶稣面前，因着他的显现和他的主权，我一切劝告你。传福音，时机想不理想都要传，用最大的耐心劝勉、督责、鼓励、教导。来，我来读哈，我来读5节啦哈。时候将到，那人要拒绝健全的教义，随从自己的欲望，到处拜人为师，好来满足他们发痒的耳朵。他们掩耳不听真理的话，却倾向荒唐的传说。至于你，无论在任何情况下都要谨慎，要忍耐苦难，做传道人应做的工作，忠心履行你侍奉的职务。至于我牺牲自己的时候到了，现在就是我离开人世的时刻。那值得竞争的赛跑我已经跑过，该跑的全程我已经跑完，该守的信仰我已经守住。来，请牧师娘我读5节，啊，各位请简历史啊。有公义的华冠等着我，就是那以公义施行审判的主，在基督再来的日子要赐给我的，不但赐给我，也要赐给所有爱慕他显现的人。你要尽快到我这里来。迪马贪爱现世，离开我到帖撒罗尼迦去了。格勒士到加拉太去，提多到达马太去。只有路加跟我在一起。你要去找马可，带他一起来，因为他会帮助我的工作。我已经派推基古到以弗所去。你来的时候。来，简历史13开始，谢谢。你来的时候要把我在特罗亚时留在加布家里那一件外衣带来，同时要把那些书，尤其是那几本羊皮书卷也一起带来。铜匠亚历山大害我不浅，主会照他所做的报应他。你自己也得提防他，因为他极力反对我们所传的信息。我第一次为自己辩护的时候，没有人在我身边，大家都离弃了我们，上帝不加罪于他们。主在旁支持我，给我力量，使我能够把信息完整的传给所有的外邦人。我也从狮子口里被救了出来。好，谢谢 David， 拜托你读得完。18节了。18节到尾啊。主一定会救我脱离一切邪恶，使我安全地到他的天国去，愿荣耀永永远远归于他。请替我向百基拉、亚居拉和阿尼色伯一家问安。以拉住在跟都住下了，特罗菲摩爱典让他留在米利都。你要这个人在冬季以前赶来，有不劳不田，利怒哥老迪亚和其他所有的弟兄姐妹们，多想你们安，愿主与你同在，愿上帝赐恩典给你。好，多谢 ，OK。啊，这是今仔日的经文啦，哈。来，第1节到这个经文这个中间哈，咱有一寡分段啦，哈，咱有一寡分段。
咱会甲伊来分析一下吼，我甲正文跳过啦吼，我用伫迄个后壁吼。咱来看伊的经文吼，伊有一寡分段。咱即第4章吼，传统上咱咧讲是保罗的告别吼，告别的一个一张批信啦吼。好咱亲像摩西要离开的时阵，伊原有一篇吼，专门咧讲伊要离开吼。保罗伫遮甲提摩太，也是讲伊有所教会写即张批的时阵，伊足清楚咧讲着讲伊的时间已经到吼，伊要来做即个牺牲。即个中间伊用迄个上帝已经甲伊管压交管吼，咱下面会小可讲着即个部分啦吼。保罗是伫迄个罗马去用处死刑来死去吼。我放几张相片。我已经有2张地图，互咱伫咱的资料内底。我会去放几张保罗的咱咧讲的棺木吼，伫考古学家有找着出来的所在吼。好，保罗因为有公民的身份，所以伊伫即个原来的所在受掠，伫亚细亚遮受掠去用审判的时阵。伊有去表达伊的公民的身份，咱会当伫《使徒行传》22章这个所在看到，伊有伫遐咧讲吼。然后因就无人去敢继续来甲审判，因为照因当初时的律法，只有公民的只有会当去到伫罗马的所在来接受审判吼。所以伊就去用送去伫罗马。当然，即中间还佫有一寡过程，比如讲因坐船啦。拄着风影啦吼，即咱伫进前原来伫地保信内底有分享着的即个过程吼。伊到伫罗马去用关于家内底时阵，伊写即个批信来互提摩太，然后伫遐表达伊伫要过身的代志吼。伊伫遐经过审判，今仔日个经文甲咱讲伊第一摆伫遐做辩论的时阵，逐个人拢走了吼。伊咧。知影，咱会当知影讲，伊的审判应该毋是干那一摆尔吼，但是伫即个所在，伊伫遮有小可讲，伊有经文内底有讲着讲，上帝来帮助伊，上帝来救伊。其实伫今仔日个经文内底，咱会通知影讲，其实保罗知影，伊已经要去受着死刑吼。但是伊佫讲着上帝救伊，这好哪亲像伫字面顶悬介绍有冲突吼。其实伊有伊的背景啦吼，伊背景就是讲，伊无受着迄当初是上恶的死刑，就是钉伫十字架顶悬。上帝救伊，但是伊原会死，是用无共款的方式，就是去用伫迄个竞技场内底甲处死。这甲当初时迄种的，咱讲的处于极刑，甲另外一种方式，伫迄个介绍伫名誉上面，也是讲伫迄个处死刑的方式顶悬，有程度上会无共款吼。所以伊伫即个经文顶悬的表达是咧讲即个物件啦吼。咱知影吼，罗马所在因的。处死刑也是讲，咱知影耶稣伊所受的即个死刑是定是，迄是上严格的一个死刑吼。保罗伊无去用定伫遐，伊去用带到伫迄个竞技场内底去用斩头吼。听讲是尾伫圣保罗的所在君士坦丁哦，伫即个所在来起一间天主教叫圣保禄大殿啦吼，就是讲。圣保即个即个礼拜堂来纪念伊吼，伊伫迄个所在来殉道吼。伫2002年的时阵吼，伊无介久进前啦吼，因有去发现着即个礼拜堂的内面有一个刻着拉丁文写的吼，即个保罗的棺木。天主教知影，咱伫教会咧做即个圣经考古，
有真侪拢是，若毋是犹太人支持，大部分拢是伫罗马的即个教廷来支持的考古学家去咧找去咧做遮个研究。因去找着了后，因就去做化验，去做咱咧讲迄种考古定定咧用的就是讲用碳去检测有影就是讲伫共款差不多伫公元1世纪、2世纪的时代即个棺木就已经存在甲伊个时间点甲保罗伊个时间点真合啦真合，所以因真肯定讲这是保罗的棺木啦09年才正式宣布因为伫咧研究这中间，因还无甲确定中间，因无去宣布。但经过差不多7年久的时间，天主教才正式宣布，这是保罗本人的棺木伊放伫这个意大利的这个所在这是迄个礼拜堂咱注意看这个礼拜堂这个礼拜堂的形式，你注意甲看。真侪天主教的礼拜堂起的形式，对顶悬看起是一个十字架，但是伫这个所在，咱注意甲看，伊毋是一个十字架，伊是丁字形的丁字形的礼拜堂照讲啦照严格来讲，就是讲耶稣时代，也是讲罗马时代的十字架，毋是正常的十字应该是丁字啦丁字。顶子甲人挂起了，人的头吐出来。咱注意下看这个，有一个半圆形的有无？好，咱参像一个人顶伫遐头吐出来，有就变做迄个十字架迄个形安尼这个真典型，就是一个巴西利卡的建筑形式。巴西利卡就是讲，当初是礼拜堂的建筑，其实是一个大会堂的形式。大会堂就是讲，除了台仔顶。这个敬拜的这个祭坛以外，下骹就是一个弄空间。所有去做礼拜的人，其实拢用徛的，当作是无亲像即马拢有椅佮即马佮拢爱设计甲碰椅坐了会爽快若无爽快，就爱用一个椅子坐咧安尼伊当作是去做礼拜的人拢用徛的所以一个弄空间的大会堂伫咧内底迄个时代是安尼啦这就是保罗的棺木发现的所在，是伫咧这个下骹这个所在遮咱注意甲看尾仔是放伫遮挖出来有这个字啦OK 好，伫第4章伊有一寡分段一寡分段，对第1章甲第1节是第4章的第1节甲第8节是咧勉励提摩太。第1节甲第5节是会当讲是最后的劝勉，针对提摩太伊应该爱安怎做。第6节甲第8节是保罗咧讲伊家己的经历，就是讲咱足熟的第6节咧写讲，迄个当跑的路已经跑了这段的经文咧讲着伊用安尼嘛是来劝勉提摩太，像第3章咱有讲着讲，若决志要服侍上帝，人会受苦。这个，所以伊就用家己的经验来劝勉提摩太嘛，爱有坚持啦这个竞赛的譬如，其实是用罗马的竞技场的迄种的角度咧描写。你知影竞技场，因就是咧赛跑的时阵，就是对遮伊就是爱拼啦，你都爱用尽所有的力去拼走到上路尾安尼这个冠冕等下咱会去讲着然后伫9节到18节是伊最后的吩咐，这内底有讲着足侪的动工，有人离开呼召，有的人去倒位，有的人破病，有讲着忠心的路加就是讲佮差派人出去，等等遮的伊伫遮讲着真侪人真侪动工。咱会当看到讲保罗伫即个训练团队者甲差派团队者中间，伊是一个真重要的一个人物啦伊真会做训练，真会教导
伊嘛真会晓关心遮个东港的情形吼。14节到15节，要咧提防迄个歹东港啦吼，而且讲着东乡亚历山大是一个真济方面拢会害人的人吼。我想这个逐时代拢会拄着的代志啦吼。这伫遐伊来警叫这个提摩太爱警醒爱注意吼。16节伊来讲有真济人伫伊第一摆咧辩论的中间拢离开伊，伊求上帝莫追究因的罪啦吼。这好咱亲像耶稣顶伫十字架迄个十架七言内底上，伊嘛有讲着讲，爸啊，你赦免因所做的，伊毋知啦吼，嘛有讲着即个部分。但是互咱感觉小可唐突的所在，就是14节、15节咧讲着即个歹东港亚历山大时阵，伊后壁讲一句话，啥物话？讲愿上帝照伊所行报应伊啦吼。16节对遮个东港佮讲讲因安尼亲像讲上帝原谅因啦吼，因所做因毋知影安尼吼。这个真趣味的对比，咱连伊伫分析的中间，会当佮较深入来思考啦吼。后来17节到18节，就是讲愿上帝赏赐快乐归荣光互上帝。17节、18节是伊咧讲着伊所面对的艰苦。我的感觉就是好，咱亲像耶稣最后伫get세마니的祈祷，伊讲爸啊，求你将这个杯刷走。但是趁你的旨，伊知影这个艰苦，但是伊伫遐嘛面对这个艰难吼，伊愿上帝赏赐伊快乐，伊嘛知影讲伊要面对死亡，伊把一切伊所做的这荣光拢归予上帝，包括伊所得到的冠冕吼，这个所在。然后伫上落尾19节到22节，即内底讲着真济人叫伊代替请安，嘛有人叫保罗替伊请安吼，所以伫即个中间有请安过去、请安倒转来即个代志吼，大概分段大概分安尼啦吼。好，咱开始来看啦吼，来讲对第一节开始，咱去看着像保罗伫即个所在。开始讲着伊要来面对上老尾的代志的时阵，伫第一节内底有一讲着耶稣基督的身份，咧讲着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的面前。这个审判是啥物货？审判就是上帝的主权。你若照伫迄个末世论来看的时阵，审判是上老尾上帝的最后一个手段来看人。伫世间上，伊所军队，也是讲伊所做的吼。有真侪人讲阿当夏娃是咧食迄个智慧果嘛吼，咧追求智慧，是安怎？上帝是犯智慧，无爱互人有智慧。其实你也知影吼，迄个是哪亲像上帝的权柄，辨别是非吼，哪像上帝的权柄。人袂当超越上帝，人袂当亲像上帝同款，所以伫迄个所在，伊去食即个禁果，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得罪上帝，想要甲上帝同款。伫伦理学来讲，迄叫做 play God， 扮演上帝吼 ，play God， 这是上大的危险啦吼。咱伫足侪的代志顶悬，咱会看见足侪人嘛是拢会安尼吼，伊会去超越迄个上帝。咱的界线亲像扮演上帝的角度吼。伫遮咧讲到耶稣基督，保罗真久长以来一直咧强调的，就是咧描述耶稣基督伊的权柄。这嘛是伫耶稣伊搁活显现的时阵，甲门徒所讲，伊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已经赏赐互我。伫马太福音28章，咱前有读过即个经文啦吼。讲天顶地甲人间所有的权柄拢已经赏赐互我，也是讲亲像咱讲伫主祷文内底，咱咧讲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迄就是讲咧形容上帝的权柄吼，咧形容上帝的权柄。伊的意思是讲，
伫上帝面头前，迄个要审判活人甲死人的耶稣基督的面前，伊是伫即个袂当取代上帝永远宽平的面头前，伫遐那立志，也是讲伫遐做见证，要做安尼宽免。意思是讲，后壁伊所要写的宽免是非常严肃的，伊伫上帝面头前决志要安尼做，吼，迄个是足严重的一个代志啦，吼。啊，伊则佫有讲到耶稣的显现哈，讲凭着他的显现和国度来嘱咐你，这意思是讲，伊伫迄个所在，借着耶稣基督的显现，伫迄个所在来伫遐来勉励幼所教会也好，还是讲提摩太本身也好，伊伫迄个所在是为着这项代志，为着伫主的面头前来做这项代志。所以这是非常你讲袂当看轻，也是讲爱真严肃去看待的代志吼。提多书第2章13节咧讲，天后所望的福，并天后迄个大的上帝，甲咱的救主耶稣基督荣耀来显现。讲这个代志是为着要天后主的显现，也是讲已经显现的主，拢有相同的意思伫迄个所在啦。伊讲到主的耶稣的主权，当然是咧指末后的审判的主权。咱讲国度、权柄、荣耀，哈，国度、权柄咧讲到伊的主权。讲你的旨意行在主德文内底，哈，所以这个就是咧指耶稣基督伊的权柄，伊伫这个上帝甲基督的面头前，所要宽免的、所要宣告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代志，哈。所以讲，伊咧用足迫切来甲伊考劝啦，吼，用意思是讲，我非常慎重的伫上帝面头前，上帝来作证，我要甲你宽免的代志是非常重要，吼，大概是安尼咧表达吼。所以伫遐讲，你着爱传福音啦，吼。当然，传福音，这个福音咧指啥物货？你若对保罗的批信来甲看，也是讲伫提摩太来讲，伊足强调基督的国活，伊有所教会者的假先知因的错误的教导上重要的问题，就是讲国活代志已经过去啊，无阁有国活吼，所以是反国活，反基督国活。伫保罗伫遮咧讲真清楚，伊伫其他的批信内底嘛讲真清楚。伊甚至讲，若无国活，咱所传的就枉然吼。所以这个是真重要。所传的福音，伊讲务要传道，这是和合本的这个翻译啦吼。务要传道，一定爱传福音啦吼。然后伊后壁咧解说讲，务要传道是啥物货啦吼。伊伫这个所在咧讲到时机吼，伊讲无论时机是否适合的这个。现在中文有本哈本讲得时或不得时啦哈。我感觉原文的意思真趣味啦。意思是讲吼，咱来用迄个做生意来讲，就是讲吼，旺季跟淡季你都要传福音啦。吼，伊讲你伫 busy season 还是 off season， 你拢爱去做这个代志。意思就是讲，传福音无迄个淡季的啦，吼，随时拢是旺季吼。就是讲你随时都爱去传福音安尼吼。伊讲你爱用上大的耐心，吼，上大的耐心，伫原文的意思是讲是完全的耐心啦，吼，爱用完全的耐心去传福音，来互人了解国活的信息。伫中文的圣经后壁是讲到4项吼，讲到4项，但是伫原来的意思是讲你伫宽免督责鼓励吼，这个内底吼，爱有迄种足有热心的迄种态度啦吼。伫这个所在特别爱点出来是讲，负责这2字，原来意思是有迄种足严厉的指责吼，就是意思讲遐毋对的，你着爱真坚持，然后真明白。去甲伊讲，这是无下伫圣经的吼。伊大概咧讲的是遮的物件，但是伫迄个后壁咧讲到，你
迄个鼓励吼，劝勉安慰的意思，甲头前讲最大的耐心，其实是同款的迄个意思啦吼。那照原文的翻译就是讲，你若照爱有耐心来教导因，指出因的错误，指责因，鼓励因啦吼。英语来讲就是correct, rebuke, and exhort with complete patience and teaching。所以这个物件，甲咱翻译出来有小可无共款，但是基本上就是讲，你得爱按真有耐心来教导因，而且佫真严格来指出因的毋对，大概意思是安尼啦吼。伫第3节到第5节，咱做一个段落来分享啦吼。第3节讲时候将到，这个时候快要到的时候，伊咧讲到迄个末后要来的时阵有危险的日子，这伫第3章何书的第3章第1节已经讲着。时候将到是咧讲到迄个末后的时期。当然，末后时期咱讲有2种的讲法，就是讲耶稣上天了后，一直到伊过来这段日子拢是末后，或者是讲咱咧讲伫末后要到的进前一段时间，全世界会混乱，会足侪天灾，有足侪人祸等等，这有2种的了解啦吼。然后人会拒绝，伊讲和合本的翻译讲不再坚持，是讲厌烦，厌烦，意思讲人对迄个真理的追求会拒绝，会厌烦，因为无爱听啦吼。来讲这个忠言逆耳啦吼，真理无人爱听的迄个大概意思。伊讲健全的教义吼，用纯正的道理啦。保罗所强调的是迄个真理真道吼，伊伫这个所在讲。提摩太前书咧讲真信徒啦，真道啦，真理啦，真教会啦，咧讲这个概念。当然，这个就是转来伫迄个咱咧讲国外的福音啦，讲自己的欲望因干那要顺家己的欲望，还是讲家己的了解家己的想法？讲伫提摩太后书咱前礼拜讲第3章第2节讲。那时候的人要专顾自己，敢若看家己的需要尔。我想伫最近伫美国发生这个代志，咱拢会当看到，真正有即个经验吼。第3节伫即个内底讲一句话，到处拜师，我感觉真趣味。伫现代有真侪基督徒是即种型的，咱通常会用一句话来形容这个人，叫做 shopping around。是讲，感觉这个毋好啦。这个听讲袂歹，我来参加这个特会，听讲也是这样子而已，就去别位呢吼 ，shopping around 到处去拜师，毋是毋好啦吼，特别是对现代人来讲，咱即马网络要找资料就足简单的嘛吼，但是就是讲你无法度去分辨哪一个讲的是比较接近真理的，还是按照真理讲的。有当时有的人就我讲我天花乱坠。但是吼，伊拢无咧引用圣经，拢讲家己的话，嘛有即种的情形吼。所以，咱到底咱去找足侪网络的资料，还是 YouTube 足侪迄个人咧讲道的，咱是真正要追求真理，还是讲咧追求家己家己听？我想这个，互咱真好的提醒，互咱来思考，后壁继续咧讲满足自己的耳朵啦吼。这甲头前是有足大的关系啦吼，讲咱爱听家己介意听的，也是要爱听迄个真理咧，甲咱讲，咧甲咱教导。倒转来像头前所咧讲，你伫迄个教训、督责、矫正，也是讲这个教导中间，你拢爱足严格去讲出迄点对。但是有真侪人袂爱听吼，真正袂爱听。所以呢，掩耳不听啦，吼，就是讲，甲头前咧讲的拒绝、厌烦的意思是雷同吼。共款就讲，听到这个真理的话，虽然是真理，但是因袂爱听吼，因袂爱听。因袂爱听，所以因就掩耳不听吼，安尼我听不到安尼。
遮咧讲到，咱第4节咧讲到爱传真理啦，吼，因无爱听真理，颠倒去听遐个，有诶讲无稽之谈呐，还是讲荒唐的教导吼，无稽之谈。当然，这个指着以弗所教会遮个假教师因所咧教的遮个禁欲主义啦，即个物件袂当食啦，迄个物件袂当食啦，拢等遮个。提摩太后书第2章第16节到18节咧讲，要远避荒唐无稽的空谈，因为这一类的谈话使人远离上帝啊。就是他们所谈那腐蚀肌肉的毒疮哈，伊就咧个讲到即遮个假教师的名来吼，当然佮到尾啊，咱佮倒转来伫复活的代志，佮活的代志顶悬，因有足大的违背真理的所在吼。所以咱会当看见讲，伊伫遮咧甲咱强调，所以提摩太前书第1章嘛，已经甲咱讲，要持守信仰跟清白的良知爱去追求遮的真理有一些人不听从自己的良知，伊宁愿去听遮的人安尼讲，天花乱坠的说辞安尼但是因真正毋是咧讲真理的话啦好。第5节的中间，伊咧讲到，你要凡事谨慎来讲，伫任何情况内底，你拢爱足谨慎，爱足有耐心，伊会接受到调磨。亲像前1章提摩太后书第3章，保罗有讲到，伊伫亚细亚的3个小城内底的造物，即3个造物是啥物诶？拄头保罗去的时阵，无论去安还是以哥念，还是罗斯，这3个所在，伊拢受到足大的欢迎，但是无偌久了，这人就起来反对伊啊！这互我想到耶稣入去耶路撒冷城的时阵，好，逐个人拢伫遐喊和散那，共款遐个人，共款伊遐个手，到落尾拢讲定伊伫十字架，共款的情形也发生伫保罗身上，所以保罗用安尼来提醒提摩太，叫伊着爱来谨慎爱谨慎，无论什么款的情形爱谨慎，因为有可能会拄着苦难咱伫3章有说的3章有讲到用凡事立志跟从耶稣基督过敬虔生活的人都会遭受迫害这是保罗伫遮一直咧强调，叫提摩太爱有这个。警觉所以都要谨慎，无论什么的情况，你都要谨慎。所以保罗伫这个所在爱有警戒的心，毋通陶醉伫遐，大家对伊的欢迎嘛爱有迄个警戒的心安尼啦所以伊伫遮嘛，搁一摆来强调讲，谨慎之外，爱搁做努力来做应该爱做的工，完成伊的职务啦所以讲，我没有理由为着传福音而夸口，我不过是奉命去传。这是保罗伫哥林多前书9章所讲的。伊讲我不传福音就有祸了如果我传福音是出于自愿，就可以获得报酬。就是伊伫这章的第6节，迄个所在所咧讲讲，那我已经被浇灌，我已经跑了那个美好的仗，我已经打了，等等这样咧讲到这个部分那爱着忠心来侍奉所以像第2节讲，得时不得时拢爱传福音伫 off season 或是 on season 拢爱传福音，爱认真去做爱做一个真忠心的传道的工作啦虽然伫幕后有足侪危险艰难，但是伫遮保罗第10章的时阵，伊嘛会搁去讲着几个人离开。家己的呼召等等这的第6章咱看到讲，保罗伫遮已经搁甲提摩太讲了咱的现代中文译本讲牺牲自己的时候到了啦有的翻译讲我已经被浇灌我已经被浇奠伫原文的意思是讲I am being poured out伊讲去互圣神，还是讲去互上帝甲伊
隔入 pull out 隔入也是灌压，也是咱讲你使我的福杯满意，有迄种的意思伫迄个内底。腓立比书第2章17节，我以你们的信心为贡献的祭物，我若被浇奠在其上，也是喜乐，并且与你们众人一起喜乐。伫民数记28章第7节咧讲到这个祭米的时阵，至于跟第一只羊一起献的奠祭，要把1公升的酒洒在祭坛上，迄个洒，同款是浇灌。所以意思就是讲，伊去用割入了后，是要正做迄个牺牲啦吼。然后后壁迄句话就是讲，伊知影伊要面对死亡吼。所以我离世的时候已经到，这是讲我当然安然离世。所以保罗已经真清楚啦，上帝予伊的时间已经到啊。伫遮咧讲到第8章，我起定也是讲我要离开的时间。当然遮直接咧讲，直接翻译迄个意思就是讲伊已经死啊。就像以利亚对以利沙啦，耶稣对文大啊，大卫对所罗门啊，约瑟对伊的兄弟啦，是讲。雅各对约瑟咧讲啊，摩西对约书亚是这以色列人讲同款。保罗对腓立比伫腓立比书的中间第1章23节咧讲，我在两难之间，情愿离世与基督同在，因为这是好的无比。这是伊的决志吼，这是伊的决志。所以伫这个所在，伊就咧个别这种的信用甲伊的坚持吼。然后伫第7节了后，咱来看到保罗家己对家己的评价啦吼。伊讲我已经跑走迄应该跑走的吼，值得竞赛的赛跑我已经跑过了吼。无共款的翻译文，但是意思真共啦吼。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保罗用迄个罗马竞技场拄则老师有讲，罗马竞技场来形容吼，伊咧跑走，是用迄个希腊式的迄种竞技场的概念啦吼，伫这个所在所咧讲的吼。保罗嘛是死伫这个竞技场顶管吼，所以真符合伊的经验。伊讲该跑的全程我已经跑了，该跑的全程我已经跑了。伊毋是讲我一定要得第1名，但是我已经尽力一生尽力所以伊伫遮无因为别人来离开伊，也是讲受人逼迫，拄着挫折，伊就倒退路伊就放弃伊颠倒伫遮，搁坚持到落尾尽伊所有的气力来跑走应该走的伊讲该守的信用我已经守掉啊。啥物叫该守的信用？亲像伊头前伫看免提摩太讲，你着爱教导，爱指责遮对毋对的。对遮的假教师，你着爱不但是爱坚持家己所信的，你嘛爱来甲因伫迄个所在来对抗所以无离开真道的即个情形内底，伊完成伊的道路讲有谁软弱，我不软弱；有谁失足犯罪，我不满怀焦虑呢？如果我必须夸口，宁愿夸口，那显示我自己软弱的事所以保罗伫这个所在咧讲，伊要夸口的是家己的软弱，是要靠主来赢过来靠主赢过，来持守伊应该爱守的信用。保罗伊嘛有家己的软弱，伊嘛要讲上帝伫伊的脚趾边放一个刺来提醒伊应该的所做第8节中间，保罗期待的这个奖赏，这个奖赏毋是迄种咱讲的冠冕。冠冕毋是迄种做王的迄种皇冠虽然翻译顶冠嘛有用这个字 a crown 但是伊基本上伫遮咧讲的公义的华冠，其实较是荣耀啦 honor， 也是讲 glory 较属伫后壁这个翻译啦伊那像迄个咱讲奥林匹克古早的你若赢了就挂迄个过冠的迄个毋是偌有价值的物件，就是荣耀伫迄个所在。但是伊真强调，这个荣耀是要归乎上帝伫第8节中间，伊有咧讲到迄个公义审判的主要赏赐我的。伊这个华冠毋是要
罗马皇帝予伊的，毋是要任何人予伊的，是要伫将来末日的时阵，伫第一节所讲的，上帝甲迄个将来要审判活人甲死人的基督面前，伊要伫遐来得到即个荣耀。所以伫即个中间一直咧贯穿即个概念，上帝甲审判活人甲死人的基督的面头前，伊要来劝勉，伊要来伫遐领赏啊，因为伊是对上帝甲基督来交代伊的工作。比如讲，基督过来是要赏赐我的，所以即个冠冕毋是伫即个时阵要得到的，是伫将来迄个末日那个时候将到，咧讲到迄个吼。所以伫保罗伊伫腓立比书第3章的经文嘛讲，这不是我说我已经得成功，或我已经完全了，我继续奔跑，只为求的那奖赏吼。安尼讲，忘记背后，努力面前，伊咧讲这个物件，啊，要得到迄个奖赏，迄个奖赏是上帝替伊所插迄个标吼。所以伫遮共款，嘛是咧讲这是保罗一贯的信仰态度，也是讲伊的性命态度吼。啊，伫遮咧讲，即个奖赏嘛，毋是干那保罗家己一个得到的，即个态度甲犹太人是足无共款。犹太人感觉讲即个福气是上帝赏赐予遮的选民chosen people， 但是保罗讲毋是，即个奖赏是要互所有信无主显现的人。所有亲像约翰福音3章16节、17节所讲，要让那一些相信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同款的概念伫这个所在。第9节到第15节咧讲到有人离开呼召，伊咧讲迪马吼，迪马伫新约圣经只有出现2摆尔定吼。伫这个所在，咱知影伊是捌互保罗来甲伊训练的一个同工吼，伊毋是足早就出现的人，大概是伫这个亚细亚这个所在的一个同工吼。伫遮哥罗西书第4章14节有经文也有去讲到伊啦吼。所以伫这个所在咧讲到伊离开伊的呼召去到这个帖撒罗尼迦的所在去吼。伊还有讲到其他的同工去倒位，会通看见讲保罗是一个真志义同工的吼。咱遮的人咱拢无真熟啦吼，咱大概小可知影一下就好啦吼。像这个格勒士吼，圣经只有出现即摆吼。伊的出生也是讲伊历史咱拢毋知影，但是照教会传统讲，伊尾去到法国去传福音啦吼。提多咱就较捌，咱过吼伫加拉太看了，咱会倒转来看提多，伊嘛是牧会书信吼，牧会书信。提多出现的次数真侪啦吼，写伫遮，咱有时间再来看吼。提多书咱若读的时候，咱会佫讲较侪。讲到加拉太吼，有的抄本就讲，这个加拉太是高卢吼，嘛是咧指法国的这个地区。所以当个时因的地名就叫做加拉太吼。达马太嘛是伫这个亚得里海东岸这个所在吼。保罗写批的时阵，这个已经变做一个真独立的一个罗马的省份的，伊愈来愈大啦吼。提多嘛，大概是伫这个所在附近在服侍，然后伊到落尾嘛是去到伫达马太这个所在吼。我想遮的地点，遮的人，咱大概了解保罗咧提到讲，当初是有一寡同工因咧做的代志。较特别提是马可吼。马可是啥物人？马可是耶稣学生马可，写马可福音的这个度假，这个马可，伊初耶路撒冷的大会了后，因派使徒出去传福音，保罗有甲马可同时做伙出去传福音，但是到落尾马可毋知啥物原因来离开，保罗对伊有误解，然后因有关系就无好吼。有一段时间伫使徒行传内底，咱会当看会到，
但是尾啊，保罗去看到马克所咧做的这事工，搁一概来接纳伊来认同伊吼，伊认为马克是一个真好的福音的同伴吼，所以咱会当看伊讲有当时有误解，但是伫福音的顶悬会通搁再好好来同工，这嘛是一个真水的见证吼，这个所在。特罗亚嘛是一个地点啦吼，伫保罗还未入去行到中间，嘛伫即个所在来传福音来服侍吼，伫特罗亚还是推基谷即个所在吼。然后伊阁有提到路加吼，保罗对路加真尊重，咱会当伫哥罗西书4章的经文内底，保罗称呼讲我亲爱的路加医生吼。咧讲到伊路加的身份，咱知影路加福音的拄则就是路加，使徒行传的拄则嘛共一个人吼，咱知影保罗甲伊的关系真亲密真好，即个传福音的同伴，伫即个所在伊拢有提到吼，真趣味的是吼，保罗虽然去关伫监狱内底伫要知影伊伫要死去但是伊望提摩太赶紧去罗马。当天进前甲因去吼，炸伊的衫，而且不但炸伊的衫，还炸册。伊咧讲羊皮书卷，特别是迄本羊皮册爱炸咧。这是啥？照过去的来讲，迄个就是咧讲迄个经典啦吼，讲圣经吼。所以你要看讲保罗咧追求真道，迄个心真正是足热心、足刻薄吼，足刻薄。咧讲到害人的同工啦吼，讲到害人的同工，亚历山大害我不浅啦吼。即个甲后壁咱咧讲的，讲遮个人离开伊有无共款，伊的期待无共款。伊讲主会照伊所做来报应伊。伫后壁伊讲愿上帝，是讲伊的罪会莫甲准算安尼吼，有足大无共款的态度。原因是因咧做诶代志无共款。你看亚历山大伊咧形容伊是啥物货？伊讲害我不浅啦。意思是讲伊是条故意伫害人诶。吼，伊搁看15节讲，你自己要提防他，因为他极力反对我们所传的，所以伊嘛是算是假教师其中诶一员啦。吼，嘛是有可能是提摩太前书咧讲迄1章20节。咱咧看讲，苏乃米吼，苏米乃甲亚历山大即两个人是已经将家己离开真道，伫遐讲假的教导啊。伊讲我已经把他交在撒旦的手中，意思共款，上帝照伊的所做的，伊是咧against上帝，against 这个真理。所以伊这个态度是无共款的。伊讲大家都离弃我，是安怎咧讲？望因这个罪莫归伫因，亲像彼得共款，彼得嘛好认主，离开伊耶稣基督。彼得以外10个门徒，犹大已经死啊，10个门徒共款。因来离开，当耶稣咧受难、受判刑的时阵，拢无人伫身躯边。我想共款，上帝互咱有机会，搁一摆倒转来伫伊面头前。这人离开伊，当然有伊真重要的时代背景。当这是有连坐法，连坐法意思是讲你捌保罗好，掠伊关，这台湾嘛发生过代志。甲即摆伫中国内底嘛共款，我即两天朋友传一个讲，有一个伫美国读册，佫有得到绿卡的中国查某囡仔，伊伫遮是拢讲伊中国偌好，中国偌好，结果伊就倒转去中国，放弃绿卡，转去中国，结果无拍算，因为一寡思想已经受到西方的影响，讲话无解去互中国的政府欢喜。伊老爸母已经失踪去伊家己即摆叫关咧。即种的代志伫极权的时代拢会发生。
保罗去用审判的时阵，甲伊熟识的人，拢会莫名其妙就去掠去关。吼，即个情形的内底有真侪人就渐渐亲像彼得共款，亲像迄10个学生共款，安尼渐就离开去啊。吼，啊，因知影伊的艰难，因知影因的所拄着的困苦，所以因望上帝原谅因的即种的软弱，吼，即种软弱啊，伊讲愿这个罪不归于他们，吼，伊是这个意思。就在讲主支持我，给我力量，传信息给外邦人啊。这个是有一个真特别的背景伫迄个所在。咱若去看到《使徒行传》的记载，中间罗马的皇帝甲保罗讲：你想讲你一两三句话，就要甲我传福音，叫我来改信吗？意思是讲，保罗伫迄个咧辩论伫迄个咧审判这中间，有缘利用机会伫遐传福音。罗马皇帝边仔的官员拢外邦人嘛，保罗咧讲是这。虽然伊伫面对咧审判这中间，但是伊有缘有上帝甲伊同在，勇敢伫遐来传福音，互这外邦人听。有影响无？我相信绝对有影响。咱知影主后300几年，罗马帝国规个变过来，成做一个基督教的国家。我想这拢有真大影响伫这个所在。咱看见保罗伫遮，伊真有坚定的信心啦。伊讲主会救我脱离一切邪恶，到伊的天国去。咱倒转来亲像咧讲耶稣的客西马尼的祈祷，伊讲父啊，求你将这个杯移走，主会救我脱离一切邪恶。是要创啥？足侪人讲耶稣都莫去死就好啊，伊就离开啊，是讲伊会当叫这个人拢死去啊。也是讲，耶稣都莫叫因掠去就好啊。但是耶稣保罗的心甲耶稣真共，伊知影上帝要救伊脱离一切邪恶，毋是要互伊活到7老8老安尼变老妖怪安尼，毋是安尼。讲上帝要救伊脱离一切邪恶，是要互伊倒转去是上帝国，归荣光互上帝。耶稣伫客西马尼的祈祷嘛是安尼。照字面来看，上帝敢若无真甲伊的杯删走，但是上帝伫耶稣的心上有伊的旨意，是要互伊去伫阴间赢过迄个死亡的权势，然后上天得到迄个荣耀。这是同款的一个安尼讲的迄个情形然后对19节甲上落尾拢咧讲清安尼代志。百基拉甲亚居拉，即是一对夫妇。因的职业本业甲保罗同款，因拢是咧织布棚的人。因犹太人足常使用着布棚因伫遐织布棚所以因算是师傅人，嘛是生理人。因是真好的生理谈判，嘛是传福音真好的同工。咱伫《使徒行传》18章第1节到第3節，保羅甲因的夫婦做伙即个坐船去叙利亚伫迄个所在伊也开放引导，互保罗去遐然后伊嘛保罗佫摕着阿尼色弗咱知影伫提摩太后书第1章16節讲着阿尼色弗是一个真忠心、有热心、有疼心的同工。伊去到伫罗马了后安尼真迷乱去找保罗去甲看安尼，所以伊伫即个所在拜托提摩太来替伊甲遮个人请安，然后伊嘛真关心同工的情形伊讲啥物人住伫倒位，啥物人住伫倒位，啥物人破病，伊拢知影伊伫即个所在来关心遮个同工，然后伊伫即个所在咧讲着伊对遮个期待提摩太赶紧来找伊期待伊会当伫即个所在。来看到提摩太，然后去得到这个册来读，然后伊个伫遐带退几个兄弟姊妹来遮以弗所教会的人，也是讲提摩太来请安。
然后讲着上老尾祝福，伊讲愿主甲你同在，愿运费甲你同在，所以伊用安尼来结尾啦吼，会通讲是咱看见讲一个教牧会是一个真重要的一个马路吼，伫遐劝勉以外，传真理的福音以外，对即个少年的传道者的教导提醒。然后对一寡同工的请安，对遮无伫真理内底的人的指责，真会当讲是真完整的一个教牧书信即个所在，嘛互提摩太会通得到真大的帮助伫个牧会的即个工作顶悬。好，来以上，来，咱分享的时间。好，你们可以露脸了，可以开麦克风。Hi Wen。来，有啥物要分享的无？要问的无？今仔雪糕有较长淡薄，较长哦。伤长啊！1点钟。接受不了，上长了分这2段吗？哦，嘛是会使啊，慢慢啊讲。我感觉我袂当用精神。你伤忝啊？好啊，咱过来过着用较短。这是我意见啊，我毋知大家有。你需要咖啡1杯啦。你需要咖啡1杯。你今天没有喝咖啡吗？你安怎？我真好奇呢。嘿。报道甲比着一点无好。啥呢？我感觉，因为比着嘛是算讲就资深的吼，保罗那刚刚好像很少提起过他。哦。比着这个时阵，同款这个时间的时阵，比着这个时阵应该嘛是伫咧迄个附近咧传福音啊，嘛是伫罗马吧。无，比着毋捌去过罗马。毋对，彼得前书伊敢是伫罗马写的，毋是？彼得，我。彼得前书，系啊。所以我咧想讲，我真好奇讲，这个时阵，保罗伫遐咧训道咧suppose。伊迄当阵迄个书，大家耶稣的学生，总是发人走对哈。我觉得。应该是安尼讲啦吼。彼得照讲，伊是无去到罗马传福音，但是尾也是去互掠去遐，因为拢咧掠基督徒，掠基督徒掠了伫尼禄的时代，所有基督徒拢掠去到伫迄个罗马的所在。你知影倒吊十字架放火烧吼，迄个时阵啊吼，但是彼得伫迄个初代教会建立这个时期，伫使徒行传，你注意来看，伊大部分的时间拢伫耶路撒冷。彼得甲一寡同工做主要，搁伫耶路撒冷，所以咱看，你若看对迄个使徒行传去甲看的时阵，有几啊摆耶路撒冷大会。每一摆传福音转去3摆旅行，拢倒转去伫耶路撒冷去遐报告。所以保罗伊就是伊的使命是去外邦，对。所以彼得其他的学生检查，因拢是搁留伫咧耶路撒冷的意思。
无逐个啦，但是就差不多是伫遐作证啦吼。所以安尼来讲，保罗应该跩耶稣学生安尼来讲，算保罗是伊先死的吼。保罗先死的，是第一个殉教的啦。对，保罗比彼得因搁较早嘛。对，嘿。所以我咧想，我安尼连起来啊。毋捌去伫罗马咧传福音，当然是彼得前书伊伫遐写无毋对吼，嘛是算讲有点类似吼。所以严格来讲，就是讲，保罗宣教旅游就是3次，然后有些人就是开玩笑说他有4次，第4次就是抓去罗马关起来。伊的心就想伊足想要去罗马传福音。但是伊是去用掠去关的，掠去遐，毋是真正去遐宣教旅程。了解。你说那我那加海。有啊。你咧困啊？忝到伫遐咧。你真大假，甲我讲你困。忝到伫遐咧度孤，我记得甲视讯关掉，叫无事看着无事在讲袂落。我甲 David 两个伫遐相会。好可怜。因为你看，大家拢关掉，所以我动你遮。辛苦啦，因为恁爱上班，阮是因美代子，所以咱就咧等下暗。他拄平平讲诶，彼得前书，伊个吼，伊个彼得前书第5章13节，伊讲巴比伦。伊个巴比伦5章有16节。13啦。13哦。彼得前书第5章13嘛，敢是？巴比伦。伊讲着巴比伦，伊个跟巴比伦减在照圣经诶，迄个减在是讲，有可能又是罗马，嘛有可能是一个所在，伊阵啊，因为这是一个暗号吧，无得讲啊，敢是？这是一个比喻式的讲法啦，因为因袂当，比如讲，你若去看迄个启示录，讲着大淫妇，伊袂当讲罗马政府啊，伊就用这种方法来安尼做，安尼要讲。比喻，我敢会当讲，我敢若会当讲提摩太实在足蒙福的，有一个遮尔好的熟练的老爸。我感觉迄伊实在是就真受祝福啦。我想讲，咱若是拢会当有安尼，毋知偌好，安尼好像手把手的咧，甲伊教讲要安怎牧会，要安怎做一个传道人吼。一手拉拔安尼啦。真正足无简单诶。连讲要安怎伫咧提摩太前书，伊嘛咧甲伊教讲，对老人爱安怎，对兄弟爱安怎，要宣张罗，要共换手爱安怎安尼。我感觉这真正真大诶。足完备诶一个训练。我感觉咱即摆安尼甲看诶时阵嘛，感觉讲对遮嘛会当了解讲，咱咧教会制度，咱咧变做讲，伊迄当阵无一个。亲像咱即马教会的即个组织嘛，哈，可是伊就检查有迄个样画那个图形出来的那种感觉，行政工作要做起来。保罗来讲，就是讲教会体制，新约教会开始的体制，差不多保罗他是立下一个好的典范制度的一个人呐。
照圣经的解释吼，迄个巴比伦教会有可能是咧指罗马教会，但是无咧明讲，所以用巴比伦来，因为巴比伦伫古约的时代，就是它是一个当权的政治嘛。所以咱后一回是加拉太晓。后礼拜是腓利门，只有1章而已。哦，对，腓利门。我们先把门拆掉，那继续。因为有25节啦吼，那阵讲大家忝，受不了。我惊自信关伊。我会甲关起来，不要紧。有可能我跳一半好啊，莫。腓利门一半跳。1到11节，我们讲11节。咱今日读的迄个第4章吼，第二节嘛吼，第2节以后一寡遐家就爱，保就讲叫配合得安怎，第2节。耐心劝人不责。过来个第5节，这是更加加落去的款啦吼。+第5安尼，所以。对啊，这毋是讲第2节遐尔，还佫加第5节。是。所以要做一个传道人也是无简单啦。真正要讲我差不多迄落平有咧讲提摩太伊真有迄落导师做个 mentor 嘛吼。对啦，我有一个，迄阵有一个含一个牧师啦吼，伊有咧讲，伊含你咧讲话伫中间伊我提起讲，伊做牧师的价值来讲，伊感觉一个较遗憾的，就是讲伊拢无一个 mentor 你家迄落个啦。所以这有当时，我感觉真正是全mentor是感觉是最重要。迄阵啊是讲，来讲迄个 OK 基本的迄阵，起因伫遮时阵，我常常讲，你也去找一个 mentor。我想讲，伊甲毕业了时阵，检查了才去找着啦。但是你读册时中间是我想了，毋讲真正有一个讲 mentor， 你甲伊带咯，所以我感觉伊咧读册时嘛是安尼蹦来蹦去。拄后盖我感觉真侪就是无输人吼，伫咧牧会时阵会拄着真侪困难，就家己伫咧中学习过来啊。是啦。我感觉若即个时代，我个人感觉，我感觉即个时代真正会当找着一个 mentor 安尼，变做讲一步一步安尼咧带，我相信是真困难。除非说你在一个教会里面实习，变做讲伫咧一个教会内底，你先做传道，那叫什么传道，然后再有的是神学生就在那里。对教会主任牧师还是牧师 ，anyway， 伫遐咧看人安怎做，学习认捌人啦，学习了解人，因为安尼伊会接触的人看较济，伊看牧师咧对待人是安怎迄个方式，安尼，我想即摆社会可能安尼，家己咧学习看人安尼学习，那一个教，我相信。较困难，所以毋只提摩太有够好命。检查要找一个真正讲，你感觉真正会当 look up to 啦，
咱咧讲因为 look up to 诶，讲前面头列当 look up to， 实在是真无简单啦，可能。呀，我相信呀。阮伫台湾传道书诶阶段吼，其实到现在拢共款哦。伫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诶体制吼，传道书也无法度有足好诶mentor，除非你去大教会啦，无你用抽用派吼，拢嘛歹去无人要去诶庄脚，拢嘛家己拄仔默修。呀。就是我当下你，我即摆开始佫会讲。阮用阮老爸捌甲我讲，伊迄阵啊开始牧会迄阵啊，就是因为吼有牧师几个牧师啊，老的牧师真疼伊，拢会来指导啦。迄种伊咧像迄种台南太平间教会诚在是牧师，伊种就拢咧做伊诶，拢咧甲伊指导。哦，伊来请教伊啊，当今伊若一个当今一个牧师，哦，伊要到外有信啊，伊个教授啊，伊迄阵啊，较早以前，嘛是咱想讲嘛是伊个 mentor 啦，咱想讲是一个 mentor 安尼嘛吼，所以啊，规个牧师拢真老，迄个较老诶，较遐老一辈啊，拢真有迄个牧会经验诶人，啊，所以你怎伊感觉伊咧牧会开始了，伊牧会敢若几冬尔，伊诶生涯牧会几冬了，伊来去做中会诶代志嘛。最后你做中会代志时，弄一寡遮个老牧师伊诶长辈，你甲伊指导啦。所以感觉伊怎你感觉伊敢伊咧做代志manage一寡代志拢真顺利。伊嘛甲我做代志。对啦，是讲伊想有你代志有当时伊就想会当去和别人参详，所以迄阵啊会记讲迄阵啊街头咧牧会时阵，当毕业时阵啊，当足少年诶，我想嘛二十几岁啊30岁尔，教会诶长老啊夫妇带伊就去下面见面，就要甲伊问伊讲，伊要出来选举好啊毋好？就这个代志吼，啊迄个代志啊，伊无这个地位，嘛是爱去请教遐老牧师诶智慧，啊会指导，所以咱安尼甲伊让指导因教会诶这个长老。到尾迄个长老，长老人嘛，做甲省议员、立法委员，伊做吼，啊伊嘛是对教会做有诚大贡献是有啦，还是国民党时代啦。这是头先分享一寡迄个。对，所以这个真重要，但是就是讲变做讲，伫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体制内底吼，你看运气啊啦。老牧师就运气较好，啊，就拄着一寡mentor，啊，你着其他诶吼，啊，就无啊，你着爱真正家己单打独斗，即种诶情形嘛介济啦吼。啊，我捌诶一寡牧师同工中间，有足侪人伫迄个传教士诶时代吼，就拜拜啊，因为受着伤害啊。迄较可惜啦，嘿。啊，佫有诶吼，有诶是爸爸牧师，啊囝嘛牧师，啊爸爸是足好诶牧师嘛，无得较囝嘛真好，真贤。啊伊嘛是有一个咧看啊。所以这来讲啊，可是你讲保罗，伊就是一句一句安尼甲伊讲，安尼甲伊讲，啊，迄我相信，当然咱这个部分，咱毋知影提摩太伊这个情况，他的心声是啥啦？哦，咱无听到提摩太的心声啦，咱干嘛看到讲保罗安怎咧甲伊教，啊，咱无听到提摩太这边，啊，咱嘛毋知影提摩太有吸收啊无？
宝贝文，你们有没有什么要分享的？人手机的无咧？没有哎、没有哦，对呀、这个很严重嘞。我分享一些我最近在看的东西了，就是我之前有提过那个 QAnon 的东西嘛，那现在情势是蛮紧急了，就是现在美国很乱嘛，就是这个我想跟这个我们的这个敌人哦，这个恶者作风其实是一样，他就是渗入一个国家的体制，然后从里面，因为你国家要是强的话，其实外面不进来的啦。就跟圣经讲的话，一个勇士壮士的话，你没办法去他家里侵入还是怎么样。但是如果说你这个国家体制，就是从里面去这个渗透的话，那这个国家就真的会被灭掉。那当然现在有这个有在提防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就是信徒也是要警醒。那我看的这个 QAnon 这个东西呢，它就是有在解释说现在在发生什么事情了。那如果说有谁有兴趣，我可以提供一些资料，这样子。我觉得现在是在一个很大的一个破口上。我觉得现在是我们所有的基督徒要站在这个破口上，要为这些事情来祷告。我跟你分享一个代志，顶礼拜六顶礼拜六，因为阮查某囝 Angela 她因教会因伊办一个就是教会，他们去那个 LAPD， 因迄个 block 去遐祈祷。因我本来无啥想要互伊去，我会惊你知影。结果伊讲伊爱办这个因足侪人要 support。结果因教会去50个人，伊转来跟我分享伊讲妈妈你就在家为我们祷告，我也不敢去，我在家为他祷告。结果伊转来跟我讲，因50个去 LAPD 遐祈祷到尾有800个人，800个示威者因过来因过来的时阵是足歹安尼，敢若要甲你安怎安尼真歹。结果因这50几个兄弟姊妹伫遐直祈祷真大声，学了伫遐祈祷，结果因800个全回头转去呢。伊转来讲互我听，我踹一跳，我真正嘛是感觉足 shock 安尼。结果 LAPD 因迄 supervisor 出来足欢喜出来甲因讲，恁敢会当即礼拜过来？所以伊明仔载搁要去。伊讲妈妈，我感觉真清楚，即马是恶者咧，伊渗透，亲像头拄仔阮咧讲，即个意思真正咱要安怎？咱一般的信徒，咱要安怎？咱敢若伫厝里咧看 news no， 我们要站在这个破口上，为这些事情要祷告，要守望。我感觉迄是咱即马会当做的代志，因为咱即马无是讲无代志，咱足侪以前会当做的代志都袂当做啊。毋拄以前你袂当，你爱做，即马搁较爱做，就是爱替即个世代祈祷啦。我感觉足重要，足重要。德香，他多历史，你讲你有啥物 QAnon 是啥物？他这个其实是最早是从这个黑网，就是 Darknet， 就是他是最早是从那个地方开始散发一些消息了。就是讲，这个是其实美国今嘛这个情况不是一任两任，不是只是奥巴马还是谁的问题了，这是好几任美国的总统就已经在
造成这种现象啊，只是说到奥巴马的时候又更加较剧烈了吼，因为上早奥巴马的时阵，我嘛想讲哦，希望讲哦，黑人总统会当互这个race relationship 会当较好嘛，这是大家拢希望的啊，但是愈看愈奇怪，就是讲怎么造成越来越多对立啦。比如讲，黑人甲警察之间更加的不信任。照理讲讲，你这个黑人出来做总统，美国已经很进步啊嘛，吼啊，但是事实不是安尼啦，因为这后壁牵扯足济，就是讲，阮平民一般人民，若是无真正去追踪，还是讲去做 research， 是唔知讲后壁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所以一般人诶，美国人就看拢无啥啥，但是就是讲军队内底有就是效忠美国诶，啊，佮有就是讲有真好诶基督徒伫内底，这是真正是一个。亲像刚刚平姐吼，你讲的，就是讲是一个，是我们咱基督徒是美国即马唯一吼，会当就是保持美国安全的一个力量啦，就是不是敢若是这个就是讲呀，这个跟当然跟灵界有关系啦，啊，但是就是讲这个。QAnon 吼，这是一个军队的情报机构，因咧后壁咧 monitor 这个 situation， 啊，就是讲，阮会当其实会当，嘛是会当较放心啦，就是讲后壁有一个 good 的 force 伫后壁咧 help 美国这个国家。因为美国这个国家其实已经变做一个 beast， 还是讲是已经不是上早建立的国家了，已经变做嘛就是足乱嘛吼啊，但是这个 QAnon 这个物件就是后壁就是军情这个，但是我会当传一寡物件恁。了解，但是讲，就是讲，你若是去看，你会当了解讲，真正后壁，甚至这个是牵连到规个世界，甚至台湾，我拢相信有关系啦。就是讲，美国一直咧，就是有后壁有好人一直咧help out，因为这是上帝的 plan， 拢有关系，就是讲呀。就是讲到最后就是 good versus evil， 就是安尼。啊，上帝有一个plan 伫后壁。是这个，你有看到我打的字吗？是这个吗？就那种。我无看到呢。你底那个，你的下面有没有一个打叉 ？chat。你去找一个 chat。你把 chat 打开。哦，有，我看到了。有没有看到的 chat？ 有。是用 iPad 吗？手机，哦。手机下面有一个3点的那边点下去，就有一个那个 chat with everyone 那边。对，3点那边点进去。里面没东西。keyboard 我把 keyboard 藏起来。有。对，是这个没错。但是重点来了，就是说，现在那个情形就是说，你这些媒体因所讲的有足侪拢是讲甲事实，这嘛是敌人咧做的工课，就是讲甲事实把它扭曲了。所以为什么美国教育教出来拢是
liberals， 拢是自由派，就是因为讲因拢提倡个人自由嘛，搞出来都是变做无神论啊，还是讲就只是自己自我自大这样那样的哈然后因为人因为无一个会当 hold on to， 所以因为就是讲很容易被煽动了，因为他们没有一个 conviction， 一个信仰的这个持守哦，所以少年呢就容易被煽动了，所以现在发生这么乱，就是跟这个有关系。那媒体是一个很大的问题 ，OK， 所以不管当然这不是只是美国的问题了，是很多国家都有这种问题，包括台湾也是了。就是媒体不中立的话，会造成社会很大的动荡啊，还有分裂，这个是非常不好的事情所以所以甚至网络的 information， 它所写的东西很多是 against QAnon 这种东西，因为QAnon 其实是站在正义这方面了。那但是我们这个体系虽然说我们也许很多人觉得我们这个现在的社会体系是 OK 的，但是其实内底有足侪都拢互迄个歹人去把持。对，就是说这个不管你必须要做坏事才能做到某些位置所以就是说这个是我们社会的一个不好的现象了。那现在有一股正能量的势力要来整顿这些东西了但是我觉得只要是攻击 QAnon 的话，那个就是我觉得这个文章就是有问题了。所以这个我们要有智慧。所以为什么圣经讲说 discernment 很重要，就是这样子。就是我们不能说光看一个文章我们就觉得对，没错，因为我们现在特别是我们在这个末世的时候，我们更加需要知道，因为网络 ，OK， 先讲新闻媒体好了，80年代还是左右就是说那个时候还有50几家媒体公司，但是后来呢，现在只有6家，可能快要变成5家，在这个就是 media company 这些超级大的公司在，他们有办法就是把 information 把它扭转，然后就是变成宣传了，一个宣传，所以这个跟我想后面跟这个好像要把美国带入一个社会或是共产主义的这个一个他们的目标了所以媒体真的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现代人都很忙嘛，那就是一回家也许就就打开电视就只看新闻在报什么，但是那些新闻都是被过滤过的东西了，所以变成现在的人反而要更加的去 search for the truth， 对，因为真的我们都被蒙在鼓里面，然后特别是年轻人，他们当然有些年轻人他们知道可以看得清楚了但是很多其实这个是长期以来就有人在刻意要把美国给削弱了那就是有很多书啦，或是甚至 video 都在讲说 the dumbing down of America， 其实就是一个攻击美国的一个方法，就是这个甚至苏联那个时候就有
就有一个就是怎么说，一个将军，他从苏联怎么讲背叛苏联了，就是来美国投诚美国了哈。他就说有非常多种的方法，就是能够让你这个国家给摧毁了。然后就是反正他讲了好几点，但是就是一步一步要把你这个人民的教育把它弄得非常自由化，然后变成比较容易来控制操弄。对对，所以QAnon这个其实他这个是对追求真理的人比较会去想要看这种东西，因为他的方式是就是说他把你他问你一些问题，但是变成你要去找为什么这些事情会发生，或者说过去所发生的事情是为了什么会变成这样子，所以他提出很多的问题。那当然有一些问题他自己有在回，然后说你大概可以知道说他在讲什么东西，但是这个因为他好像没有中文的啦，所以就是说这个大家要花点时间去去 figure out 他到底在释放什么消息。这个因为这个我们现在正处于一个这个讯息战呢哈，不知道通讯战还是什么的，就是说资讯战，对对。就是说，所以他也不是说把什么牌都摊开，因为如果说一般人可以看得到的话，当然这些敌人或是坏人当然也看得到了所以他这之间有一些是为了要让敌人摸不着，其实很多很像《孙子兵法》的这个东西在里面就是说。他也要留几手了所以不过这个资讯很有趣，就是我觉得对大家的这个，因为它里面有讲很多圣经有关的章节啦什么，我觉得这个我觉得特别是我们基督徒，特别是年轻人，我觉得有帮助他们走向这个正确的，因为之前被几十年被洗脑，上大学并不一定学到说，你的信仰会更加坚定还是怎么样？很多年轻人，也许以前甚至在教会成长的，到时候，毕业出来变成另外一个人，所以这个是大家需要注意的东西了。那这个 QAnon。这个是在扭转这个局势，再把以前的这些不好的东西来慢慢清掉了，让大家明白真正是怎么样。因为美国政治其实是很黑的了所以就是说，甚至现在是就是说，民主党一直在做一些叛逆的事情，来阻挡这个总统所要推动的东西，然后现在发生的这些运动什么的，都是发生在这些民主党的管区，所以这个基本上就很令人觉得，这个我们就要想说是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这个都是有关联的所以这是 QAnon 是很实际的东西，然后就是很让我们可以知道说后面到底是怎么样这样。谢谢。我觉得认识耶稣真的是非常重要。对，没错。真的，因为我觉得我们就是要福音真的要传了。现在这个是我们最重要的事情，生命要改变。
真的，要不然的话，真的像那个 Win 讲的，我有听我女儿在讲这些。无声 ，baby 无声。我讲会当问一个轻松的，我 change topic。你问啊。我想讲，咱已经2、3个月啊吼，大家讲手敢有感觉较粗。做药。讲我洗手洗到手，大家拢用要溜皮。有啦，随时拢一罐 lotion 啦。lotion 较无效。我加减啦。我倒咧读圣经哦，迄是咱讲，你2000年前写的保罗批嘛吼。啊，你若讲用即摆用现在角度来讲吼，咁就讲你保罗刚才甲提报了，你较紧飞来我遮啊，我较紧叫迄个飞机你迄边遐，坐飞机飞来飞去啊。哦，即摆要飞阁袂飞去咯，吼。可是有影。真正世代足乱啦吼。我最近有一个感受，我感觉讲即马就是，亲像有个人真惊嘛，伫即个时阵足惊的。啊，毋拄 even 都是基督徒，嘛是拢会足惊。毋拄我感觉讲圣经一句话吼，互我帮助真大。我想讲甲大家分享，就是约翰福音第10章10节，他说：盗贼来，无非是要无非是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了，耶稣来，是要互咱性命，而且要让我们的生命是过得更丰盛。所以咱虽然即马看起来敢若真歹，即个世代，毋拄，迄敢若是一直是坏球嘛。啊，毋拄耶稣来，咱叫耶稣见着，耶稣要互咱的性命，毋是干那互咱性命，他要给我们的性命是过了够较丰富。所以耶稣是咱的益生菌。真诶，真正是安尼。阁有无？咱多少位互咱个 information 啊，咱会当去，我迄个 link 你会当去看者，了解者。可是英文就要看很久搞不好还看不懂。我想那个 wiki 哈，我看一下。有中文的吗？有，它下面有中文的，你点中文。哦。对啊。他那有翻译整个都中，我知道 wiki 有。我现在有点中文，你在左边的下面，你看一看，先了解它是什么了，然后再去看看它有一些它的主张。我是有一些 link 是有简体中文的这个 information 了但是不过那个可能要另外再给牧师还是怎么样？好啊。这个有啊，这是什么？繁体吗？没有啊，这个我的是繁体。这是繁体，简体啊。那你要改啊。好啊，安尼才拜托互阮资料安尼。还有就是说，其实如果要一个简短的介的话，其实去 YouTube 看一个 video 其实就可以了。那这个 video 在 YouTube 上面叫 Q the Plan to Save the World。我send给你哈。
对，其实很简单，就是这样子。The plan to save the world。这个牵扯非常多哈，因为这个是，其实我们是活在一个有人说是一个 matrix 啊，就是说因为这个地球还是恶者在在弄的东西哈，所以就是说包括我们的健康啊，那当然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一些药，甚至药都是有问题的，或者说一些医学资料，其实之前很多资料是错误的，所以就是说我们人是受到从各种方面的攻击，所以不只是不只是我们现在眼前所见的东西，很多东西在背后其实都是都在攻击了。对。OK， 好，谢谢。咱再去看一下啦，吼，伫迄个YouTube 内底我看哈。到繁体的。OK， 好，8:55了。好。如果没有，咱来祈祷，最后来祈祷，互恁休困。感谢你的恩典，互阮会当组织，透过网络，阮来查考圣经，互阮来了解，特别是伫初代教会所面对这的乱象，互阮会通看见，现代我嘛是面对即种的乱象，求主你来帮助阮，互阮有保罗的智慧，有你来的气力，阮来面对这的混乱的现象。互阮会通徛伫你的真理顶悬，来坚持到落尾。阮感谢你，互阮用暗即个时间，做伙伫你的话语顶悬来得到帮助。求主你赏赐阮，肉体顶悬的忝，来得到恢复。互阮的明仔载的生活中间，充满主你的气力甲恩典，满满伫阮的中间。献上感谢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晚安，拜拜。